第9位心淡，跟彭羚前輩合唱。自愛自己雖說不太習慣，畢竟有限，就當過關。由這1分鐘開始計起，春風秋雨間，盼我對你半年時間，慢慢的心淡，付清盡間，平靜的對你熱度退減，一天一點傷心過這100數10萬，大概也夠我送我來回記憶又折返人間，春天分手，秋天會習慣。第8位小小，2007年呢首歌曲獲得了2007年度10大勁歌金曲最受歡迎華語歌曲獎、9+2音樂先鋒榜、港台10大先鋒金曲等多個獎項。再說離分，我的心裡從此住了一個人，曾經模樣小小的我們，那年一盤小小的板凳，維繫如第7位係容祖兒、李克勤演唱會2015年的何久必分。愛不夠，只不過是借口。憑我愛你這麼久，亦沒信心走出教堂，沒理由。為何未夠好？請聽我預告，就算跟你未有進化到，可給你的都會做到。誰能及我好？我也想知道。就算這相貌從未討好，總可多跟以前共老。任地厚天高，回家也都想得到擁抱。除非這感情你不稀罕，太易得到。第6位係1314演唱會16號愛人。呢場13年跨越14年，寄到數場節，如意舞台上一生一世。想起當時蠢也沒法子，純情得可以，男生中只得你贈我戒指。名次每隔2日都改變位置，1變4，4變12，來到這禮拜更加諷刺。何以我變了你的16號愛人？隨便碰上那個他都比我更有趣吸引。偶爾我亦願我是別人，能轉個發誓共你再蜜運。我以前是冠軍，怎會慣做後備愛人？曾經也上到最高，逐漸滑落谷底的暗，看見未來沙家依在爭。